好，我们继续我们的最后一章哈，第三十章。那我们天气呢，终于放晴了啊，希望大家心情也好一点。啊，郁闷了，这个闷闷了啊，十几天啊。那我们这个最后一章呢，它里面啊，大概的分类的话，这个三个主题了啊，有三个，谢谢。三个不同的方法，那也许我们就介绍前面这两种啊，看这个最后一种方法呢，看有没有时间啊。那前面这两种的话，这个第一种 capillary electrophoresis， 这个 electrophoresis 呢，我们中文翻译成电泳。那电泳的这个技术啊，发展的是比较早啊，那么后来这个同样这样一个技术呢，它是在毛细管里面进行，是在比较细的把它限制在一个 capillary tube 进行一个 electrophoresis， 所以我们就叫做 capillary electrophoresis。 那什么是电泳呢？ electrophoresis 啊，那这个在我们化学，我上次也问过同学啊，以前我们是安排在普化里面会安排一个 electrophoresis 实验啊，那你们普化没有做过这样的实验，没有做过啊，所以现在连那个实验都拿掉了啊，所以你们在我们化学系的实验里面呢就没有安排啊这样一个实验。但这样一个分离的技术呢，在他们生科啊是很常用的，很常用的一个技术啊，一个分离的技术。好，我们看一下electrophoresis 这样一个技术呢，它是一个分离的方法啊，就是本身是一个分离的方法。那它靠的一个原理呢，是在一个 DC 的电场之下，就是施加一个 DC 的啊直流电的电压，在这个电场之下呢，我们会有一个 buffer solution 啊，那在这个 buffer solution 里面的带电荷的 species 啊，所以你分离的对象还有能够借这个方法分开的话，它有先决条件是它必须有带 charge， 还有 charge 这个 species， 那么它的 migration 速度不一样的话，那么借这样一个方法才可以达到一个分离啊一个目的。那么也许为什么在我们化学啊这样一个技术现在不太普遍在用，在深刻用的比较多啊，最重要就是说它的应用的对象是像 protein 之类的比较大的啊，带电荷的这样一个大的分子啊，那这个是一个蛮好的一个应用的对象啊。那正好那个 protein 的东西我们化学系的实验里面不放的啊，所以你没有机会去用这样一个技术。那所谓它会有一个 migration 的不同呢， migration rate 啊会不同的话，是根据这个它带电荷的大小啊 charge to size 这个 ratio 啊，这个 charge to size ratio 不同的话呢，他们就有机会啊，这些 charge space 就有机会分开啊。那这是electrophoresis。那么同学的这个考试的时候啊，会有所谓的解释名词嘛，像那个你要去解释一个什么叫做 electrophoresis， 那有些条件你必须要讲清楚，那它是一定有个电场，然后呢一定带电荷的东西啊，根据什么样的道理，根据这样的一个 charge to size ratio 不同，是 migration rate 不同，所以可以达到分离的效果。这个事情要讲清楚，你中间少了一些条件呢，那这个事情就不清楚了，你对它就你的一个解释呢就不清楚了啊，那不清楚的话你当然就会被扣分了啊，那看你不清楚到什么程度，基本上一个观念，我看你们回答的话，就看你对这个事情了不了解啊，了解到什么程度，所以也许一个字差呢，它整个意思就不一样了。那这个地方我列出来两个不同的一个
definition， 就让同学知道，事情是一样的，同样一个名词呢，那不同的作者，他在 define 做一个解释名词的时候呢，他的叙述法可能不太一样，但讲的事情是完全一样，你看他的意思呢，也应该都一样，只是讲的多一点少一点，意思呢完全一样的，所以这是另外一个讲法，他的意思应该是完全另外一个作者他的写法，所以基本上还是一样，就分了一个这个带电荷的，然后根据的是什么呢？根据它的不同的 migration rate 在一个电场里面。那这个技术呢是最早在1937年由这个 Swedish chemist， 就是瑞典的一个化学家这位先生，他当时用这样一个技术去分离什么样的对象呢？是分离 serum 是血清血清里面的 protein。我想我们在我们的课堂上提过很多次了我们分析的样品有的很简单像这个你们分析自来水，其实是相当好分离的这个应该说是相当好分析的，它的机制不是很复杂的第一个样品。但是你要去分析血液相关的，像这血清那这里面的 protein 的话，那是非常困难的一件事情，到现在为止仍然是相当困难的事情血尿这都是一样，这里面的这个成分很多你要把它每一个成分分开，这个非常困难的事情那这位先生这个第一次能够去做这样一个分离的事情，就可以把血清里面的 protein有一些可以分开当然在现在为止还你说全部都分开了吗？这个可能还做不到就主要成分的东西可能是分开了那用的方法，这个方法是很新的方法是他在这个1937年的时候就发展出来，那么在1948年的时候呢得到诺贝尔奖的肯定所以这个目前在生化相关的方面的研究里面这个 electrophoresis 实际上是很重要的一个传统的一个方法那我们看一下怎么做传统的做法。那么我们的课本并没有这样图但是他有提到这样一个技术名称 SLAB electrophoresis我们把它翻译成平板的一个电泳，就是这个电泳呢它的进行的这个相对于我们的毛细管电泳是在毛细管里面进行，那这个的话呢是在 SLAB 就是一个平板上面，这很像 TLC 的那个平板很像 TLC 平板，那 TLC 的话呢我们是靠这个毛细现象solution 应该 solvent 自己吸上去嘛慢慢的爬上去，那这边呢它是有外力，所以它这个 slab 指的就是这块平板在这个地方那我们如果看这边的话，你可以看到两片玻璃那在这个内部的这一层玻璃中间呢这一块白白的它是什么样的材质是这个东西，这个polyacrylamide gel， 就很像我们的 TLC 那个碳18，它这个不是碳18，它是这样一个 gel， 是一个 polymer， 涂布在一个平板上面，在外面再夹一个玻璃板，夹在中间，然后上下都是你的 buffer solution， 上下是上面的蓝色，下面这个蓝色都是 buffer solution， 所以你的这一块这个 polyacrylamide gel。它涂在你的这个玻璃板上面那它是接触的上向的接触这个 buffer solution 然后呢我们加一个电场负极在这边 cathode 这个正极在这边 anode 在这个地方那你的 sample 呢就点在这个凹槽上面点在凹槽里面，然后电场一加的话它就会因为电场而发生一个migration那它这个分这一张图它分离的是一个带负电荷的东西 negative charge， 我们先不详细的讲是什么东西了
这个它就分离一个 protein 的东西啊，就基本上重要就是它带负电荷、啊、所以我们点在最上面，那上面这个接触的是 cathode 负电场啊，所以这个负荷排斥嘛，被正电场吸引，所以它会从上面呢往下移动啊 ，migrate。它不同的 protein， 它的这个 charge to size ratio 不一样。那么是它 migration 的这个速度呢就不一样，往下移动的速度不一样，所以可以分离啊。那它这边加的电场强度呢是200V DC， 固定的200V一个电位差啊。那这是一个有图应该比较容易看了啊，因为课本上这样一个名词出来，然后一个一句话交代的话，你必须要去想象。那像这样一个装置呢啊。那它可以用来分离什么东西，主要是 bio 的 macro molecule， 就是生化的这个大分子，像 protein 啊。那 protein 的种类很多，都是 protein 啊，像 enzyme 就是一种 hormone 啊 ，hormone， 还有这个 antibody 啊，抗体，这都算是这个 protein 的这个像一个这个分子啊。那么令我们熟悉的 DNA 的话呢，就是核酸啊。就这些都算是比较大的分子 molecule， 它带有 charge， 那么都可以用这样一个装置呢，用这样一个方法啊去进行分离的这样一个工作啊。另外一个课本里面有，刚才要说那个中间那个 polyacrylamide 是有跟上下两个包都有接触。对对对对，它上面跟下面都有接触。所以它整个里面就是 buffer， buffer 就是 migration buffer。 对对对， migration 是你的这个 the buffer in migration 没错了啊。另外就是你的主要是你的分子啊，带电荷的分子，你要分离的对象，你的分析物是这类东西了啊。那 buffer 它只是要提供导电，电场导电啊。还有没有其他问题？那下面这个的话呢，是另外一个作者啊，他放的所谓的 electrophoresis 啊，这个原理是完全一样的，原理完全一样。所以这边呢也是要有一个啊，这个是一个来让你这个本身呢，当然也都是 buffer 啊，充满 buffer， 就是本身要进就是有 buffer 在里面啊，所以两边呢是也是 buffer。Electrolyte buffer 加了电场，那电场强度大概在这个地方啊，那这边上下两个plate 放在玻璃的啊，那么然后呢，这个是分离出来它的最后的结果啊。那实际上同学知道一下，就是他们传统做法大家这样做啊，有一个电场在buffer， 然后在你的这个。我们说可以说像是一个像 TLC 的这样一个，你是一个纸片也可以啊。那过去我们在做实验化学实验的时候呢，是用这个像你们的滤纸，那个过滤的啊，那个滤纸它本身啊，那浸在这个 buffer electrolyte 里面，然后放在两边啊，那也是可以的啊。那这两张图的目的呢，是让同学知道一下这个做法上怎么做啊，需要有电场啊，要有 buffer， 然后你的 sample 本身会分开的话呢，是靠你的带有 charge 啊，然后你的 charge 的 size ratio 不一样，它就可以分开啊。那至于说是什么东西啊，我们这边就不讲了啊。好，那也许会认为啊，这个300到600V 这个是很高的，必须要同意了。这个也不算太低了，平常我们的电压是110嘛啊，所以300伏、600伏那算是蛮高了啊。那但是可不可以再高？那么在这样一个系统里面，它没有办法再高了啊。原因就是说，你电压越高的话，那各位根据这个 Ohm's law， 电压这个电阻是固定的啊，就假如有这个。buffer 的话、啊、它可以导电，那电压越高电流越大，电流越大这个热量越高、啊、热量越高的话呢温度就高，
温度一高变成扩散就很严重啊，就这一条一条的，假如你的扩散严重的话呢，我们都学过了啊，扩散严重的话呢，它会变得很宽啊，带宽就很宽了啊，所以它没有办法，电压没有办法再高了。那么在这个系统里面，我们通常是电压越高的话呢，那分离效果会比较快啊，也比较好。但在这个地方啊，它因为啊要考虑这个电流产生的热的关系啊，所以它电压不能太高啊。但在理论上我们都知道，你的假如说你能把你的这个进行电泳的这个介质啊，能把它变小，小到在这个尺寸毛细管这么小的话，那你的分离效果应该会比我们传统的啊，在一个平板上来进行电泳分离的话，它效果一定比较好啊。那从这个理论上啊，这早就知道了啊，早就知道了。那可是呢，在实际上一直做不到。当然最重要的就是没有适当的一个毛细管啊，有没有一个适当的毛细管？那么各位看一下啊，一直到了1981年啊，这位先生，那么他在尝试的啊，在1981年的时候呢，他在尝试的用我们现在的这个毛细管啊，那现在这个毛细管，也就是各位比较熟悉，就是机器里面的毛细管康的那种毛细管，这个材质完全一样啊，以前带过来秀过给各位看了，传过了啊，这外观看起来是完全一样的，因为它就是相同的毛细管啊 ，FuseWick 外面一个 polyimide 这个褐色的 polymer 保护在表面啊，相同的东西啊，那么但是总是要人第一个人来尝试啊，因为过去都是在这个平板上的进行嘛啊，他呢啊第一个算是成功的啊，去证明说利用毛细管来进行电泳，那么效果的确啊跟我们预测的理论上来讲，它的分离效率要比传统的要好很多，他第一个人啊证实了这件事情啊。然后接着在1981年之后，就很多的这个研究分析化学家，那他就啊把他的研究的主力呢就放在这个方法里面啊，就 Cavalry Electrophoresis 啊。那这样一个技术当然现在已经很成熟了啊，当初的话就在各个实验室研究实验室里面呢自己去买毛细管啊，然后呢去组装那个毛细管里面啊的侦测啊，我们待会后面会讲，很重要的还要克服的怎么去测到啊侦测这个分离的结果。那现在呢就很多的commercial仪器已经有了，所以你将来啊你们要去进入研究的话，你就花钱去买就可以了啊，早期的时候呢都要自己组装的啊。那么这也是为什么，就是各位同学你在学的时候很多基本的东西要都交给各位同学啊。假如说你是用现成的仪器，当然就很简单了，去花钱就，你只要有钱就去买。如果说你想要去做一件事，这仪器没有，你要自己组装的话，那你很多基本的东西要了解，你才能去组装的效果会很好啊。这个基本的训练很重要啊。这是为什么我们在教的时候呢，每个元件每个道理，这个讲得很清楚，希望你都能够完全的了解。那将来像这种地方它会组装出来，毛细管有了，那个时候技术已经有了，买得到。但侦测器呢怎么样，那个是没有侦测器的，自己要去想办法克服这个侦测器的问题。那这个技术现在已经很成熟了啊。那它在这个有一个计划啊，就是我们叫的这个 Human Genome 的一个 project， 在2000年啊，各位同学应该知道啊，你这个年纪应该知道，这个那个时候的美国总统是克林顿，在2000年的时候啊，那么他这个很骄傲的宣布说，我们人类基因体计划呢，
成功啊，跟他这个那个是一个十年的计划啊。那个时候呢，已经啊把我们人类啊这个 DNA 的这个序列呢 90% 啊已经解出来了啊，所以他是宣布成功了啊。这个十年计划，事实上在前九年啊是落后的，就眼看着十年就到了啊，这个可能完成不了啊。但是为什么在后来是提前啊提早这个十年还没有到啊，就提早就宣布说成功了啊？最重要一个技术了，就是这个毛细孔电泳这个技术。啊，毛细孔电泳这个技术呢，在那个时候啊，有一个这个分析化学家啊，把这个技术呢，他设计了一个仪器啊，是同时啊，本来毛细孔电泳是一根管，一个毛细管，一次做一个样品啊，那他设计了一次可以100根啊。同时进行，所以它的分离的速度就快了啊，就各位自己想100倍啊。那么所以这个技术的突破呢，让这样一个 project 本来看着就要完蛋啊，赶不出来了啊，那么结果提早完成，就这个技术啊，我们在课本里面呢，也把那个系统那个图啊，也放进来了啊，我们在后面会提到。好，让各位知道一下啊，这个毛细孔电泳这个技术在现在来讲是已经很成熟了啊。那它的这个重要性，曾经有非常重要的一个贡献啊。那但是它没有那么单纯的啊，就是说我们介绍的会挑一个最基础的，就它最早的一个方法，基本的一个方法。把这个事情呢讲得比较清楚一点啊，但是跟它类似的一些不同的应用，我们可以看到它很多的应用啊。那我想我们一个是没有时间，第二个呢，也不想在这么短的时间里面啊，把所有不同的方法告诉你啊，那你会啊，我们的研究生一样啊，这个把所有方法教完了，问他搞清楚没有？混在这边了啊，好，所以我们这个地方啊，就把几个比较重要的啊，那么拿来讲啊，那其他的呢，就将来如果你有机会用到的话，啊，你要自己去看一下，那基本的道理是知道，那么它有什么变化的话呢，是在这个毛细管里面啊做了一些不同的这个处理啊，好，所以我们会介绍这三个啊，我画红线的。那一开始介绍的是最基本的，第一个 capillary zone electrophoresis。那不管哪一种啊，这么多种对不对？不管哪一种，它的装备来讲，外观上看起来是差不多的啊，就像我们讲 HPLC。啊，我们说有这个 partition、absorption、ion exchange 跟 size exclusion， 它里面的这个填充的颗粒啊镜像呢是不一样，分离的机制不一样，但整个仪器 HPLC 的仪器呢，外观看起来都一样，不同的是这个 color 啊，在这边也是一样，这个毛细孔电泳啊。我们刚看到很多不同的种类啊，那它的分离机制或者应用的对象呢不太一样，应用的效果不太一样，但整个装备呢是类似的啊，所以这个是它的一个capillary electrophoresis 的一个系统图啊，装备图啊。那去跟我们前面看过的啊那个平板的啊去看的去这个比较的话呢，那你会看到有两个地方要放电场，放电极的啊。那这两个地方呢，也要放你的 buffer，electrolyte buffer 啊，两边都要放啊。然后呢，要加电场啊。那加电场的话呢，就要有电极啊。这个电极通常用白金丝了啊，有白金丝啊，两个电极啊。然后在这个毛细管，这个毛细管的话，也是用 fused silica。
filtered silica 二氧化系最纯的二氧化系，这个外面呢包括了 polyimide 这个 polymer 这样一个毛细管，但它的内径呢要比机器的要小，所以外面就是毛细管看起来是一样，跟机器的看来外观看起来一样，但它的 inner diameter 就是内径要比这个机器的毛细管要小，通常在这个这样一个直径啊，然后它长度大概50-60公分左右啊，这样一个长度。那么这里面呢，啊，也是一样装满了这个 electrode buffer。OK， 所以这是一个毛细管啊，里面装满了你的 electrolyte 这个 buffer。然后呢，在这里面，这个加进去白金适当电极啊，一边是加正电压，一边是加负电压啊。那我们加的电压的大小，各位看一下啊，比这个平板的那个啊 slab 那个比较平板的要高很多啊。平板的话几百 volt 啊，300 volt 左右啊，这边是几万 volt 啊，是15 kilovolt 啊，就是15000 volt 到30000 volt 是非常非常高的一个电压啊。那么这么高的电压，你们会不会担心啊？哇，我们实验室这个做了很久了啊，最早不敢去尝试啊，因为一听到这个电压是几万 volt 就怕说会出人命啊，这个不小心让学生死掉怎么办啊，这个几万步啊。那但是呢，这边的一个 power supply 它是特别的设计啊，虽然电压可以提供这个3万步、2万步啊，但它的输出电流很小，在 microampere 啊，很小，所以说即使你不小心碰到，那不会这个触电死掉啊，因为这个电流很小。那个感觉的话啊，我们研究生每一个做这个实验的研究生呢，他都有触电的这个经验，所以他一定会发生的哈，迟早啊，有一天会发生啊，所以每个同学做的同学都有触电过啊，那我也有一天我故意去电一下，看看到什么感觉啊，因为会怕出事，虽然知道那个电流很小啊，同学跟我们讲说没事没事啊，就跟这个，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触电感觉，你们有，从小到大有嘛哈。不小心触电，就那个感觉啊，比那个还要稍微轻微一点啊，所以还好啊。所以它这个特别的一个 power supply 啊，那它控制你的输出电流很小，那么可以适用，我们做实验够了啊，但是不会这个电死人啊，所以不用太担心。好，这是整个系统装置这个样子。那我们加了这个电压之后啊，这个电压加上去呢，发生什么事情了？结果会发现呢，这个这里面的 electrolyte solution 呢，它会移动，像是一个 pump 一样，会移动从正极的这个地方呢，往负极方向移动。所以这个是蛮特别的啊，就是你的一个 electrolyte solution 在毛细管里面，当我们加了一个高电压之后啊，一个电场之后呢，那么 solution 本身它会从正极呢往负极移动，就很像有一个泵把溶液呢从这个正极往负极推啊，所以我这边画个箭头会移动啊，移动。那这是很重要的一个现象啊，很重要的一个现象，是 solution 会动。那么另外一个呢分离啊，这边还没有讲分离啊，这个这样是一个现象，是整个 solution 会动啊。在动的过程里面呢，假如说你的 sample 这边啊， sample 呢我们也会介绍怎么样打进来啊，那你的 sample 打进来的话，那它也会被这个整个溶液呢带动，从这个入口端呢会从出口端出来啊，整个溶液带动它出来，在这个出来的过程里面，那它会发生因为电荷跟 size ratio 的不同呢啊，发生电泳的这样一个现象。 size跟这个 charge 跟 size 的这个 ratio 不同啊，
那它会有分离的效果。啊，所以说它会分离，对这个 charged species 会分离，同时呢还会移动啊。那么这因为它会移动，那么所以说我们在这个出口端啊放上一个detector 的话，那么当你 sample 分离出来之后，同时被带动从出口端出来的时候呢，经过这个 detector， 你就可以侦测到它们。这是整个系统啊一个装置图啊。所以你去想一下啊，回想一下这样一个系统装置呢，跟 HPLC 比起来它要简单很多啊，没有pump，是靠这个电场的关系啊它移动啊。所以它相同的是一个 detector， 但它没有pump，那它也没有镜像啊，这个最原始的最早的一个这个毛线电容是没有镜像的啊，毛线里面空的啊，管壁上也没有涂任何东西啊，是中空的啊，所以它也没有镜像啊，它的分离完全是靠带的电荷跟它的 size 这个 ratio 的不同啊。啊，这个系统装置图呢，那刚刚要去绘画啊，那这个左下角这边写的相对于这个传统的啊这个平板的一个电容来讲呢，它最大的一个这个效果就是说它散热很快啊，因为它很小啊，整个内径很小啊，那么说它的电阻非常高，我们即使加很大的电压这个电流还是不是很大啊，相对于这个大的这个平板比起来，它电流小很多啊，所以它热本身产生的不是很多。另外呢，它因为很细啊，表面积呢相对来讲很大，散热也很快，所以说至少有一点这个热的扩散效应，这个 Joule 的 heating effect， 就是热效应呢，它要比这个传统来讲要好很多啊。所以因为这个热造成扩散这个效果呢，在这个地方不明显啊。这是这个系统装置图，同学没问题啊？所以因为它很简单哈，所以现在很多的实验室都自己装一下嘛，就我们实验室啊，曾老实验室啊，姜老实验室大概都会装这个类似的啊，就非常简单的一个系统啊。好，接下来我们就看一下啊，那这是我们课本，这个作者呢，课本这个我们的书的作者啊 ，School 啊，那么他这个课本里面画的一个系统图，那跟我们前面的画的图是一样的，有两个 electrolyte buffer 啊放的地方，然后一个毛细管，一个 detector， 那只不同的是这个 high voltage power supply 啊。那么正极在这边啊，负极在这边，那负极呢我们就接 ground 啊，这 power supply 都知道一个正一个负嘛啊，负的话呢我们接 ground 啊，所以这边画的这个接 ground 啊，那这个地方呢这个 ground， 所以这边是接在负极，所以这个地方是接过来接到这边啊，是它没有画啊，因为这两个都接 ground， 事实上就这两边相通啊，然后正极在这边啊，是跟我们前面这张图是一样的，正极在这边，负极在这边啊，接在 power supply 正负两极。那这张图的话呢，这个负极接 ground， 这个啊负极接 ground， 啊正极的话呢在这边啊，然后 power supply 另外一极 ground， 所以这个地方就跟这边相接了啊，一样的啊，它多了一个电流计啊，通常会有电流啊，然后仪器本身会可以去测电流啊，所以它这个多了这个电流计啊，其他完全一样啊。那再看我们的这张图啊，另外 Harris 课本呢，分析化课本里面他画的毛线电容装置图呢是这个样子啊，那所以同学可以去比较一下，就是不同的作者他总是认为自己呢可以画得最好，
那到底谁比较好，你自己去比较一下哈。好，接下来我们就要讲原理了。那为什么电场一加它会移动，就手整个手轮型会动，那这个地方是不太容易去了解的啊，同学要这个专心一点听一下啊，看可不可以听懂啊。早期的时候呢，我们的研究生搞不懂啊，因为课本上解释的不清楚，那我们就要想办法把它讲清楚啊。那现在大概他们都比较清楚了。这个动力是来自于我们叫做一个 electro osmotic flow， 就是中文翻译成电渗流，这样一个作用力，这样一个作用力呢，带动，就是我这张图，这边有一个正电场，这个负电场，在这个电场之下，这个是毛细管，所以你想成这个是在毛细管的管壁啊，这个红的虚线代表毛细管管壁啊，这边是毛细管啊，然后这个管壁接触溶液的地方。所以它标识成 capillary surface， 毛细管管壁啊，然后这边是代表毛细管的中间的溶液，电解质溶液。所以这个地方它只画了一边，就我们整个毛细管圆的嘛，是圆的啊，它只画了这样一边嘛啊。OK， 好，那什么是 electroosmotic flow？然后为什么在我们的毛细管里面啊，这个正负这个电场一加呢，整个电解质溶液会从正极移动到负极，这样有一个 driving force 啊，这个驱动力啊。那我们是这样解释啊，就是毛细管各位都知道它是 fused silica， 它是这个很纯的二氧化锡，所以它的表面细呢，表面呢水解是变得细。OH， 这个我们都讲过了嘛，就没问题了嘛啊。那就因为它是一个这个细，表面是 OH 啊，整个表面都是这样子的话，当我的电解质溶液它的 pH 值需要去控制。当我的电解质溶液里面的 pH 值呢大于3以上，所以4、5、6、7、8、9都可以，都更简。只要大于3的话，那么这个地方 OH 的这个 H 呢就会被溶液的这个这里面的碱呢被中和掉，所以这个地方变成负电荷。只要 pH 大于3的话呢，这边的氢离子就被中和掉了，就在负电荷，所以表面负电荷这样来的。溶液的 buffer 控制在 pH 大于3的话，表面的 H 呢它就解离掉，然后呢被 buffer 中和掉了，就在负电荷。那在负电荷的话，这边出现一个 electric double layer 啊。那么溶液里面的这个电解质溶液，比如说醋酸钠，那么这个钠离子它就会被吸引过来。所以这张图其实画得很好啊，表面是带负电荷的 SiO。负电荷，然后溶液里面的这个钠离子在进行正电荷的钠离子呢会被吸附过来，那这一层是固定的 double layer， 这一层钠离子呢是固定的。那要注意的就是说这个吸附过来的这个钠离子的数目那么是小于这个电荷的数目，比如这边有100个负电荷啊，那吸引过来的正电荷呢不到100个，比如说80个。那这样的话呢，在这个固定的 正电荷这一层是固定的啊， double layer 这一层正电荷是固定的。那接下来后面的第二层第三层呢第二层第三层这里面啊，它就会有比较多的正电荷在这个接近这个固定层的正电荷这边
所以这张图上画的意思在这边，你可以看到这边比较多的正电荷，那负电荷的比较少。那这一层我们叫做扩散层，扩散层。那再过来正负电荷一样多的这个中间这一层呢，这张图没有画，所以我们假如说看，说看下一张图之前呢，还要继续先讲它为什么电场一加它会动。我们的解释方法是这样讲，就是因为呢我们这个有这个电双层里面这个短臂是带负电荷，那固定层的这个正电荷的数量呢不是小于这个正负电荷嘛，所以在这个可以动的我们叫 diffuse layer 这一层里面有比较多的正电荷，然后在整个中间的区域呢，那么就这样想，就一定要去想象一个毛细管，一圆的嘛管壁本身是负电荷silica 本身这个解离负电荷，然后呢吸了一层正电荷，那正电荷量呢比负电荷少，所以那个固定层不动的，这一层是不动的，然后再下来的第二层第三层呢，它这里面比较多的正电荷，那个是可以动的，再过来这中间是正负电荷是均匀的，数目一样多，而当你电场一加的时候呢，那么这个 diffuse layer 扩散层里面比较多的正电荷呢，它整个被负电场吸引，说整个往那边移动往负电场移动，然后带着它是一圈整个往负电场移动，就带着中间的溶液呢整个移动所以看到的是整个溶液呢会从正电场往负电场方向呢整个溶液移动这是电渗流造成的这个效果那这样一个效果我们说它相当是一个 pump， 就是虽然没有这个 pump 存在但是呢因为这个电场已经因为是它是一个毛细管很小那这个你会看到这样一个现象，如果所有的毛细管为什么不能太粗这个内径不能太大的话呢这个效果就看不到了它必须要适当的比较小，小到我们刚刚讲的它100个100个 micrometer 以内100个 micrometer 以内这么小的时候呢，那么结果电场一加就会看到整个溶液从正极呢往负极移动相当于有一个 pump 在推那个溶液，那这样一个效果或这样一个现象，那在现在所谓的微小化的这个趋势里面是非常重要就他们这个微机电他们在设计小的东西机械的东西的时候，当碰到一个流体它需要带动它那现在有两个趋势两个这个方向，一个呢是想去设计一个什么样的 pump 小可以小到跟你的 channel 是不是就100个 micrometer 那么小的一个流道通道，这里面很小对不对，容易要让它动，你要设计一个小胖可以让它溶液那么小的这个管道里面可以动，这是他们一个方向发展的方向。另外一个呢就是靠电场，你不要去管胖，就利用有这样一个现象电渗流的现象，就靠电场去控制它的电压呢让它流动在很小的 channel 里面去流动所以这个是在微机电他们在做微小化的这个整个设计里面呢让流体在动其中一个方式呢就靠这个现象电渗流，所以不需要胖这个是非常重要的一个 driving force， 所以这个电场一加呢整个溶液是从正极往负极移动，但这个只是一个 pump 的效果把整个溶液推动它有没有分离的效果呢？这个效果没有分离的效果。那要达到一个分离的效果的话，还是要靠这个我们先看一下这个是另外一个 Harris 这本书这个作者。那我觉得这张图可能画得更好一点就是毛细管壁负电荷嘛
然后吸引了正电荷有一部分固定层就不动的，然后中间这一层呢我们叫做 diffuse layer， 就这边正电荷比较多负电荷比较少，就它可以动，是电场之下呢它会移动。那更远的中间的区域呢，毛细孔中间区域呢是正负电荷等，它数量相等啊。所以我电场一加之后呢，是因为这里面 diffuse layer 这里面正电荷比较多，它带动整个熔岩的往从正极往负极移动啊。所以这张图它会表示有三层啊，是中间的正负电荷相等。那这一层呢是正电荷比较多，负电荷比较少 ，diffuse layer 啊，它是固定层啊，电双层在这边啊。那讲的事情是一样啊。那所以它效果这边是没有加电场，加了电场之后呢，它的净效果是从正极往负极，整个熔岩移动啊。那啊，这个是电渗流，整个熔岩移动，没有分离的效果啊，它只是一个 pump 一样推动整个熔岩啊。那光是整个熔岩动没有用啊，你要进行分离啊。那分离的话呢，我们是靠电泳啊 ，electroporating 这个电泳。那这个电泳的话，假如说我这个在毛细管里面啊，左边是正电场，右边是负电场。这样一个这个电能一加之后，那么假如说你的样品里面呢 ，sample 里面有这五种啊，有正电荷、正二、正一，然后不带电的中性的啊，然后负电荷负一、负二这样啊，这样的话呢，这个电能一加，电场的吸引排斥力啊，当然各位同学一看就知道了，那么正加荷的啊，正电荷的这个。离子呢是往负极移动嘛啊，负电荷的这个离子呢往正极移动啊，这是电场的影响造成一个电泳啊，电泳的方向啊。那你是中性的呢？中性的不受电场影响，所以电场本身中性的不会受它的影响，所以它的电泳力是零啊。所以这边的箭头代表它移动的方向啊，它的长短代表它快慢。越长代表移动的越快啊，所以在这个电场之下，我们考虑这个电泳的话啊 ，electroporating 这个流动的话，移动的话，那么这个是正 charge 往负极移动，负 charge 往正极移动，那 charge 越高的移动越快啊，所以还是一样 charge to size ratio 啊，这个比越大的话移动的越快，中性的不会动啊，不会动。那这是电泳，所以我们分离呢是靠电泳啊，电场加下去会有分离的效果，是因为有不同电荷，那么它的移动的电泳的方向不一样，移动的快慢不一样，所以它可以分开啊。反过来讲，如果说你的分析物全部都是中性不带电荷的，它分得开分不开啊？分不开的啊，没有办法分开的啊。好，这是电泳。那电渗流一般来讲，电渗流的速度啊，移动速度比这个电泳造成的这个电泳的移动速度呢，通常是比较大的啊，就比较快啊。所以把这两个净效应加起来啊，你电场一加，这两个同时发生啊，电渗流带动整个溶液从正极移动到负极，然后呢，你如果电荷不一样的话啊，荷 size charge 的 size ratio 不一样的话呢，电泳它就分开了啊。所以这两个同时发生的啊，电场加上去呢，电渗流跟电泳同时发生，所以你看到的是一个净效应，这两个呢综合的加起来的，加起来的结果是谁最快呢？当然是带正 charge 的，带 charge 越多的啊，移动的最快，它跟你的电渗流方向是一样的，那负电荷的这个电泳的方向跟电渗流呢相反，但是电渗流比较快，所以它还是。会被带出来啊，但它比较晚出来，所以最快出来的是正二价、正一价、中性的啊，然后负电荷的啊。我想这个应该是蛮简单的一个道理啊。
那卢尚同学一看应该都能够了解才对啊。有没有问题啊？有。嗯。刚才不讲过吗？好，用这张图讲好了，就是这它这个我们的在这个溶液在这个毛细管里面哈，这个 diffusor layer 这边呢，它有比较多的正电荷。那电场一加的时候呢，就正电荷它往负极移动嘛，好，整个正电荷往负极移动，它就我们说这整个溶液这个正电旁边的水啊，所以它整个带动，因为正电荷整个往负极移动，是它带动整个溶液呢往负极移动啊。那其他的像这边表示就是说，你像这个中间的话呢，本来正电负电荷一样多的话，它两个力两边移动的一样嘛哈。那所以说是这个地方主要是因为这个在 diffusor layer 这边有正电荷比较多，它的移动带动了整个，就拉了整个溶液这样往负电荷移，往负电场方向移动。我们一般解释这样。那同学还没有问题、啊、那我可以说因为镜像的性质影响它流动的方向，没错，所以想到什么，所以说如果把镜像改成在这边的话，没错，我们是有的时候是 modify 它变成正向正电荷，然后它反向，这很好的问题啊！如果同学有想到就很好了啊。我们的确是在应用的时候呢，有的时候希望它往正极移动啊，我们要去修饰它啊，把它变成正电荷的表面啊，很好的问题啊，很好的。好，我们最后看一下啊，在下一地方同样的事情啊，不同的作者他的表示的方式类似啊，像这个样也是讲变正流啊，这个方向。然后这三个呢代表正电荷负电荷跟中性的它的电涌流的方向啊，电正流加电涌看到的镜效应，所以表示方式完全一样啊，表示方式一样，讲的事情也是一样。然后另外一个呢，这个我们假如说又在这个 recorder 上面啊，经过 detector 之后去看到的，这个是横轴时间嘛啊，这个纵轴信号大小一样会看到阳力先出来啊，然后中性的，然后呢阴离子啊最后出来啊。那阳力先后的话呢，二价大于一价嘛，快比一价要快啊。那么阴离子相反啊，阴离子相反。好吧，我想我们今天呢上到这。